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球哥说。NBA 的花边新闻总是令人眼花缭乱，充满着激动人心的故事和引人注目的事件。无论是球员的表现、球场上的争议，还是场下的八卦传闻、体育点，这些新闻不仅仅是体育焦点，更是广大球迷关注的热点话题。今天我们就来看看最近 NBA 发生了什么花边故事。1. 火箭盲眼让3个人同时怀孕。最近一段时间，有关火箭新生代球员杰伦·格林同时让3名女性怀孕的传闻闹得沸沸扬扬，这样的八卦消息不免让人哭笑不得。美国名嘴香农·夏普对此开玩笑道：“他似乎正在四处散播种子。”当22岁的杰伦·格林与39岁的德拉雅·米歇尔生子的消息曝光后，许多人开始质疑两人之间的年龄差距。然而随后又有报道称，这位菲律宾裔美国篮球运动员还将分别与另外2名女子生子，这进一步加剧了舆论的关注。香农·夏普在名为 Nightcap 的播客节目中与 Chad Oxingo 讨论了此事。夏普对此发表了有趣的看法，他正在四处散播生孩子种子。夏普说，甚至无法责怪他，我不认为他向他们许下过任何承诺，如果你不奢望与某人共度余生，那大可以及时行乐。夏普表示，他能理解格林所处的处境，除了场外遇到的问题之外，夏普也认可了格林在赛场上的表现。本赛季格林场均出场 31.3 分钟，能够取得 19.5 分、5.0 篮板和 3.4 助攻的数据。在过去的5场比赛中，格林表现极为出色，每场比赛的得分都未低于26分，其中有2场比赛得分甚至达到了40加。我也曾像杰伦·格林这样，夏普说，不管怎样，他的球技确实很棒。杰伦·格林刚刚度过了本赛季一段最佳表现时期，尽管他的个人生活备受讨论，但杰伦·格林通过球场上的出色表现回应了外界的议论。然而仍有一些意料之外的场外八卦缠绕着格林。在格林与米切尔的恋情因年龄差异而受到关注时，又有2名匿名女性对格林提出了指控，声称他们怀了格林的孩子。这种同时让3个女性怀孕的情况确实让人震惊不已，令人难以置信。据称，一位模特上个月生下了格林的孩子，另一位女性也声称怀了他的孩子。无论哪一种情况成真，都令人深感震惊。在2023至24赛季，在主教练乌杜卡的带领下，格林展现出了他的最佳篮球表现。在过去的一个赛季中，他场均得到 28.3 分、5.7 个篮板、3.3次助攻和 1.3 抢断。今年3月，他还曾对华盛顿巫师队和犹他爵士队各自砍下40加的得分。目前格林仍处于新秀合同时期，预计到2023至24赛季结束将获得980万美元的薪水，而到了下赛季，他的新秀合同将进入最后一年，薪水将增至1240万美元。今年夏天，格林预计将与休斯顿火箭商讨续约合同，这可能成为他是否会陷入抚养费诉讼的关键焦点。2. 布克女友穿得好看还被骂。卡戴珊家族的颜值担当肯达尔·詹娜最近再次成为公众关注的焦点。这次事件的起因是詹娜在一次杂志拍摄中扮演芭蕾舞者的角色，但被指控表现不够专业。在这次拍摄中，观众与芭蕾舞者们认为詹娜的动作和姿势并未准确展现出芭蕾舞艺术的精髓，甚至被视为有些可爱和异想天开，与真正的芭蕾舞者所呈现的技巧和艺术性相去甚远。在此之前，詹娜因曾穿奶奶裤而遭受群嘲，如今又因写真过于可爱而被指责不够专业。美女们的日子原来也不那么好过啊！事件发生后，肯达尔·詹娜受到了来自芭蕾舞界和一些网友的批评，他们认为作为一个非专业的芭蕾舞者，詹娜在拍摄中的表现并不够专业，这些动作未能准确反映出芭蕾舞这一艺术形式，甚至被视为对芭蕾艺术的不尊重。虽然她看起来很美，詹娜作为模特也完成了她的工作，但很多人认为詹娜并不是这次拍摄的合适人选。凯拉看史说，芭蕾舞是一种高雅的艺术。作为一个在工作室里度过了多年的人，我看到肯达尔在其中表现得如此可爱，几乎是一种冒犯。武林妈妈中的明星阿比里米勒甚至还直言不讳地表示，世界上有那么多优秀的舞者，肯达尔·詹娜绝不是其中之一。而詹娜的粉丝则站出来为她辩护，认为她只是在完成一次杂志拍摄，无需过于苛求其专业性。正当两拨人吵得不可开交之时，詹娜突然对所有批评她的人回应道：“再见了。”随即便关闭了她的 Instagram 评论功能。没有人料到詹娜会以这种方式回应这场风波，有的人并不买账，认为詹娜作为模特太过孤傲，对芭蕾舞艺术不够尊重不说，还不接受大家的批评和建议。但同时也有人认为她只是不想过多的参与这场争议，以这种低调的方式回应。
应，是他希望避免更多的负面评论。当然，詹娜在拍摄幕后视频中就曾说过，我喜欢和人们在一起，和那些给我带来正能量的人在一起。也许这些关于芭蕾舞的批评并没有给詹娜带来正能量，反而强加了许多负能量，这可能就是他决定关闭 Instagram 评论功能的原因。有时候不表达也是一种表达，关闭 Instagram 评论功能已经胜过千言万语。归根结底，詹娜的芭蕾照事件是一次时尚与艺术的碰撞，时尚界和艺术界不同，运作原理和思考方式也天差地别。虽然詹娜作为当事人以这种方式回应了争议，但同时她也引发了公众对于时尚拍摄与艺术表现之间关系的思考。3. 皮蓬前妻被指整容。整形医生詹妮弗·阿姆斯特朗曾出现在《橘郡真人秀》第16季中，他指出49岁的阿尔萨为了改变容貌接受了多种注射治疗。长期以来，粉丝们一直认为，与2011年参加迈阿密真人秀时的样子相比，拉尔萨与马库斯·乔丹分手后简直认不出来了。詹妮弗·阿姆斯特朗医生通过分析拉尔萨整容前后的照片，指出拉尔萨的鼻子发生了巨大变化。他做过多次鼻整形手术，在之前的照片中，你可以看到他的鼻子很细，你可以清楚地看到鼻子之前的结构。而在之后的照片中，鼻子变得更厚。他解释道，这是通过往鼻子里加软骨实现的。詹妮弗表示，拉尔萨的新鼻子看起来不错，但与他的旧面孔相比，那是完全不同的样子。他还认为拉尔萨可能在眼部和脸颊周围同样进行了填充，以获得更饱满的面容。他之前看起来脸很瘦，这不是体重增加的问题，你不会在太阳穴或脸颊侧面增加体重。詹妮弗是解释说，他的太阳穴看起来确实有做过一些填充。他继续说道，指着拉尔萨的太阳穴可能是填充的稍微有点多，才像这样凸出来。詹妮弗表示，拉尔萨的嘴唇上显然使用了填充物，并且比例失调，这个比例是不对的。他的下唇比上唇大得多，这导致他的嘴唇结构出现了严重的不平衡。他说，他继续指出拉尔萨面部比例也不协调，他认为拉尔萨可能在下巴和下半张脸也做过填充。我想说，这一块已经过于宽大了。他指着拉尔萨的下巴和下颌线说，詹妮弗表示，拉尔萨脸部的某些部分看起来填充过度，并指出这些部分与他的自然骨骼结构比例不匹配，看起来太满了，有点像篮球运动员的脸。他强调说，如果可以的话，他会减少拉尔萨脸上的很多填充物。詹妮弗认为拉尔萨的中面部也填充过度，包括他的鼻唇沟，这导致他看起来有点像木偶。尽管拉尔萨否认做过提臀手术，但他表示并不反对整容手术，并相信做让自己感到最好的事情是正确的。我觉得我自己很前卫，我追求潮流，而且我觉得只要让我感觉良好，看起来漂亮，我都愿意尝试，我就是这样的人。拉尔萨随后自豪地补充道，我对自己的样子非常满意。好了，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各位小伙伴，如果有什么建议或者意见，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别忘了点赞和订阅。我们下期再见。